法师、诸位同修，请坐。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。阿舍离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注中中尊。阿舍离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注中中尊。阿舍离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注中中尊。请看《大经可注》第815页，815页第四行。课题：叹二空智。请看经文：通达诸法性，一切空无我，专求尽佛土，必成如是刹。这四句是阿弥陀佛自己说的，世尊为我们转述。请看念老的注解：通达诸法性，一切空无我。会疏云：一切有情非情，非情就是无情。有情，我们今天称动物。非情呢，是植物、矿物。这就把整个宇宙、一切法了都摄尽了，不外乎这三大类。这三大类里头，有尽、有会、有烦、有生。在十法界里面，四圣法界是尽，是圣，我们称为四圣。六道凡夫是会，会是染污，是凡夫，所以净会凡圣是讲十法界。名为诸法，诸法就是十法界，十法界就是诸法。心的定义是不改、不变、不生不灭，没有变化。这叫心，其离体也。四相是十法界的诸法，十法界诸法的离体是什么？离是跟四说的，有四一定有道理。有形象一定有它的本体。
啊，那么现象是四，离体呢是性啊，四相跟离体是分不开的。我们现在呢常常用电视作品啊，因为电视是近代发明的，古人翻经的时候读经讲经教学，那个时候没有科学技术，科学技术是最近400年才出现的啊，400年前没有啊。说性相事理最容易懂的还是电视这个比喻，大家天天都看电视的画面，是事是相啊，能显这个现象事相的是屏幕。我们把电视的屏幕比喻作离体啊，现象呢是事是相。你看事相刹那刹那在变啊，这个大家知道啊。啊，离跟体不变的，这个看电视会开悟啊，看电视会成佛。问题就是你会不会呀？啊，禅宗的大德常说会吗？会，会看的人一看就开悟了，就成佛了。啊，因为呀，一样通了啊。样样都通了，全都明白了，整个宇宙的现象跟这个小屏幕上的现象道理是一个，一通一切通，一迷一切迷。我们天天看，要会看啊，要看出它的性相理体。哎呀，能看出这个，你就把事实真相全明白了，这叫诸法实相啊。事上看到理，看到体啊，理上看到事啊，离事是一不是二。就我们正在看电视的时候，屏幕上现的这些现象四相啊，离体跟四相融成一，它没有分开。如果分开了，现象就不见了，没有现象啊。所以现在哪里呀？现在相当中。离在哪里？离在事里头，它分不开。必佛菩萨比我们有智慧有觉悟，他在事相上见性，明心见性。我们在事相上见不到性，性就是体，我们着了相了，着了相了，只知道看屏幕上的现象，不知道屏幕存在啊，这就是凡夫之见。那佛知佛见呢？佛知道这个现象里头有屏幕，屏幕跟现象同时现前，他屏幕也看到，是现象也看到。我们也如是啊，但是我们迷了，我们迷在现象上，只看到形象啊，把屏幕给忘掉了。屏幕在哪里？不知道了啊，
凡圣差别就在此地。这个比喻好懂，比喻如何获法比较上困难，但是道理是一个。啊，禅宗里面说明心见性，现在哪里？随念一法，无不是心。啊，那我要问你，你在看电视，屏幕在哪里？色相上任何一个相就是屏幕，离开屏幕没有相，离开离体没有色相。啊，体性从色相上显出，离体在四相上，四相就是离体。念了在这里有个简单的注解，在挂壶里头，诸法本具之体现，永无改变的，乃其实际离体。你要能够见到这个体，就见性了。啊，比喻究竟是比喻，没有办法比到恰到好处，那是做不到的。啊，电视屏幕的离体啊，这个屏幕是它的离体，我们知道啊，把频道关起来，屏幕就显出来了，屏幕上什么都没有，啊，那是离体现出来了。佛告诉我们，宇宙万有的离体也是什么都没有。啊，是空的。那么，电视屏幕是物质，宇宙万有的离体不是物质啊，这一点就难了。物质我们很容易知道，它不是物质啊，也不是精神，也不是自然现象，它确实什么都没有啊，但是它存在。物质现象、精神现象就是心理现象，跟自然现象都是从离体上显现出来的，所以这个离体不能说它空，也不能说它有。你说它有啊，它三种现象都没有；你说它没有吧，它能现三种现象，能生万法啊，能生万法，不能说它无。它一法都不立，不能说它有。说它有，说它无，都错了。啊，那要怎样说才不错呢？佛法有一句，有个词叫不可思议，啊，那就对了。不可思议是什么意思？无法想象，不能想象，也不能说。啊，所以特别是宗门，对于这桩事情，叫开口便错，动念皆怪。啊，你一开口说它错了，你怎么说得出来？
你一动念头也错了，不能动念头。啊，要说他不能够思，越思越错，不能摄，越摄越错。哎，不思不摄，哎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就在眼前。你就见到了，见到这个事实真相，称这个人叫法身大士，啊，法身菩萨，啊，在中国有一个代表的人物，就是禅宗第六代的祖师慧能大师。啊，慧能大师。明心见性，啊，性是什么样子？他用20个字来描绘。啊，能大师不认识字，没念过书。啊，他见性了，也就是这个事实真相，他清楚了，他明白了。啊，那性是什么样子？他告诉我。本自清净，第一句啊，何其自信，本自清净，没有染污。我们今天讲染污，性体不会染污，染污是什么？四相有染污，啊，四相会被染污。性体不被染污，四相有生有灭，性体不生不灭，本无本不生灭，啊，没有生灭，相有生灭，性没有生灭，事有生灭，体没有生灭。离体没有生命啊！第三句他说：“本自具足。哦”我这一次这一句了不起啊！本自具足，他一样也不缺。我们用世尊在《华严经》上第一句话来解释“本自具足”。佛在华严上说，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德相，啊，一切众生没有一个是例外的，啊，真的一切众生皆有，个个都有，没有一个例外，通通都有像如来一样的智慧，一样的德能，一样的相好，在哪里能看见呢？在极乐世界。到达极乐世界，《华严经》上这一句就摆在你面前，你全都看到了。啊，这一句话非常非常重要。啊，是佛法，是东方。教学的理论依据。啊，东方人跟西方人不一样。东方人教学自古以来现在没有了啊，最近这200年成了问题了。古人教学目的是教你开智慧，不是知识啊。西方人教学是求知识，东方人教学是求智慧，
智慧是自性本有的，不从外面来的，就是本自具足。那我们智慧没有失掉，佛很清楚，佛说的话真话啊，没有失掉，为什么现在智慧没有了？佛告诉我们，因为你有烦恼，你有三类烦恼，三大类：无明烦恼、尘沙烦恼、见思烦恼，把你的智慧德相障碍住了，你的智慧德相没有失掉，啊，只是有障碍。那么东方教学的理论依据就以这个，只要我们把障碍除掉，我们自信的智慧就现前了，德能现前了，相好现前了。没失掉啊！啊，而且告诉我们，自信本具的是真的，就是智慧德能相好是真的。这个妄想是假的。啊，无明烦恼、见思烦恼、尘沙烦恼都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这个假的东西，这一放下，把它抛弃掉，真的就现前了。这一桩事情跟读书不读书、认识字不认识字没有关系。啊，所以东方教育着重在消业障，断烦恼，恢复自信的智慧德相，它在这里不一样啊！啊，所以方法用什么呢？佛教传到中国来了。啊，佛教用的方法好，戒定慧三学，因戒得定，因定开慧。啊，智慧是从这儿来的，德能从这儿来的，相好也是从这儿来的。因此，中国传统不重视记问之学啊，这个是求知识的，他非常重视。你要读很多书，你要把它记住，说广学多闻。啊，那什么知识啊？啊，东方跟佛法修智慧，不求知识。有智慧自然有知识，有知识没有智慧。啊，知识处理问题有局限性，有后遗症，它不圆满。智慧处理问题没有局限性，没有后遗症。啊，东方把自己东西放抛弃了，学习西方人，现在东方智慧不见了，知识还赶不上别人，你说多可惜啊！
啊，东方人教学，从小教小孩背书，背古人的书。啊，现在人对这个教学法不赞成。小孩什么都不懂，你叫他念这干什么？那不是把他念呆了？哎，这句话说的没错，就是想把他变成呆的。啊，呆人有呆福啊，呵，可不得了啊！啊，他一开悟就不呆了。一开悟就成圣成贤成佛成菩萨啊，所以从小教学训练他什么，保持他的清净平等觉，孩子的心是清净平等的啊，所以我最近也常常提起，我们的自信什么时候先前过？有真有啊，看到我们自己的本来面目，也就是丝毫染污都没有，我们的本来面目先前，太可爱了啊！什么时候？人生百日，人出生100天，也就是说3个月4个月大的婴儿，你看他多可爱啊，你看到他多欢喜，满面笑容啊，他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啊，他有起心动念，他没有分别之处。这是什么境界？菩萨境界。不是佛，佛是不起心不动念，他有起心动念。啊，生下来他有起心动念，他没有分别之处。啊，菩萨了，看菩萨就在这个时候看。啊，到他再长大，他认识谁是他妈妈，谁是他爸爸，他被染污了。为什么呢？他有分别，他有执着了，他就不单纯了。啊，渐渐长大，说他懂事了，他不叫懂事，他染污了，染污越来越严重。啊，距离天真越来越远。啊，所以中国古人懂得，确实佛知佛见呐。我们老祖宗不是凡人呐，他知道啊，那孩子要怎么教法？啊，1000天之内，1000天就是3年，3岁。从出生到3岁之前，负面的东西不能让他看见。啊，他看见的正面的，啊，也就是好的让他看见，不好的决定不能让他看见。啊，负面的不能让他听见，不能让他接触到。3岁是扎根教育啊，这个事情妈妈要负责任。像《弟子规》《感应篇》《十善业道》，不是给小孩念的。是做父母的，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在家庭里
要把它做到，做给小孩看。小孩看到他的父母，哎，孝顺他的爸爸妈妈，叫祖父，他就学会了。表演给他看，是身教，不是言教。啊，言教他还不会说话。啊，让他看见的、听见的、接触到的，全是伦理道德。啊，与自信相应的，这个要让他看见。所以古人有一句谚语说：“三岁看八十。”三岁这个根要是奠定的，到八十岁他都不会改变。为什么？他有能力辨别是非，有能力辨别善恶，有能力辨别对跟错误，他有这个能力。啊，那么三岁之后渐渐长大了，可以叫他认字。啊，叫他识字。一天叫他认几个字。啊，再过三年，他可以能认识两三千字。这才上学。啊，认字是很单纯的。上学老师教的什么？老师还是教他《弟子规》《感应篇》十三页，是不是父母表演给他看的？老师表演，他信心坚定。家里父母这样做，哎，老师也是这样做，他就不会怀疑。完全相信，完全接受，就养成习惯了。啊，背古人的书籍，用意在哪里？用意在保持他的清净平等心，是修定啊。用背书来修定，你不叫他背书，他小脑袋还会胡思乱想，啊，那就麻烦了。啊，所以用背书，背书，书会背了，那是副作用，不是真正目的。真正目的是让他的心清净，没有杂念，没有妄想。啊，这就是保持他的天真烂漫。啊，一直大概保持到十岁到十二岁。啊，背诵的东西不要太多，一样。啊，就是一本书，你天天念，啊，什么意思不要管，就是念。啊，要讲什么意思就起分别执着了，起分别心，就是要念。字没有念错，句子没有念漏掉，这是修定的。啊，定到一定的时间就开悟了。啊，古人我们常常听说神通，神通不少，不是少数。啊，十几岁小孩，不但明理呀，文章写得好啊，他明白道理，这是什么？这悟处，清净心生智慧，要记住这句话。啊，染污的心生烦恼，
生妄想，生杂念。啊，这就是中国，所以西方人对中国有研究的，认为中国人有教育的智慧，有教育的理念。佛陀这个戒定慧三学是最高的教育理念。啊，戒律就是规矩，小孩从小要把规矩建立，一生不会改变。啊，养成良好的习惯。啊，所以父母跟老师的恩德是同等的。小孩在十一二岁之前，老师教。啊，3岁这是父母教。啊，父母给老师的恩德不但是生的鱼，他养你，教你。啊，完全是身教做出来给你看。啊，所以入学四书，啊，入学里面的教学是奠定定慧的基础。啊，用背诵这种方法教你修定。啊，一部书，啊，一部书能够背完，啊，背一个字不错，啊，甚至默写也一个字不错。可以再换一本，啊，不换行不行？行，不换一门深入，那会开悟。啊，方法指导的原则就是一门深入，常识熏修。这方法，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。啊，所以要不要读很多？不要，一生就学一样。啊，先得三昧，就得定。啊，学无量寿经，得念佛三昧，这是念佛法门。啊，读法华经，得法华三昧，读华严经。得华严三昧，三昧得到之后，继续努力，不要改变。啊，再用个几年的功夫，豁然大悟，就开悟了。开悟之后，就是明心见性，刚才讲的，见性了，一切全通了，没有学过的也通了。啊，我们看慧能大师这个例子。啊，他真正听别人给他讲经，就是五祖。五祖给他讲《金刚经》，不要用经本。为什么？能大师不认识字，所以不需要用经本。啊，讲多少呢？大概《金刚经》，诸位翻开来看。大概四分之一，啊，没有到一半。讲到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他开悟了。悟了以后不要讲了，他全懂，自然就懂了。为什么？佛经，诸佛如来从自性里流出来。你明心见性，你的性跟佛的自性是一个性，所以佛自性流出来的就是你自己自性流出来的，自己自性流出来的哪有不懂的道理？全懂了。
啊，没懂是没见性啊，见性是全懂了。不但佛法懂了，再跟你说，什么宗教经典都懂了。不但宗教典籍都懂了，世间所有一切学术也懂了，没有一样不懂。为什么？一切法不离自性，一切法全是自性变现出来的，这叫一通，一切通。这是东方人的教育理念，东方人教育方法啊，西方人不是的，他是知识。知识这段事情，各行如各山，你学这个科目，你就学通了，换在另外一个，你一窍不通。你要明白这个道理，你对佛法、对东方东西才佩服到五体投地。啊，今天有不少人跟外国人学的，批评中国传统文化，批评古圣先贤，说他们不懂科学。啊，说他们是封建帝制，是搞迷信，欺骗人民。啊，这外国人对中国看法情有所原。为什么？他是真正一无所知，用他们这个标准来看东方东西。啊，中国人也跟他们一样，就大错特错了啊！啊，在我们自己有生之年，真正回头，回顾一下。啊，我们用圣年圣年做个比较。啊，今年公元是2013年，回过去圣年，03年的社会比现在好，这我们能记得了。啊，那再往前去呢？93年更好，越往过去越好。那么现在社会是倒退呀，不是在进步啊，科学技术进步了，人心倒退了，人与人之间关系没有了。我第一次离开台湾到香港来讲经，1977年。啊，1977年的香港人还有浓厚的人情味，现在没有。1977年，香港任何地方去吃东西，你放心，啊，不会有毒，不会有不干净的，不会有假东西的。啊，现在到处都是假的，都是骗人的。啊，包括医药。卖药的卖假药，这个在过去从来没听过的。啊，药是救人救命的，你怎么可以害人呢？
啊，卖假药的是害杀人的，真正叫谋财害命的。社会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啊，现在不是一年、十年、十年比了，现在一年一年不如一年，多可怕！啊，吃东西，馆子里东西不敢吃。啊，这李老师教给我的。老师在晚年病重的时候，我就看过几次，每一次都告诉我，不要到馆子吃东西，不干净。啊，那么五星级的饭店。比较安全一点，他收费高，啊，他卖真东西不卖假东西给你，收费高，比一般小吃高很多倍。啊，这是不是真安全呢？不可靠。啊，逼着我们出外旅行呢。自己带便当，啊，虽然受很多限制，啊，便当里面的菜很有限，安全感，放心。啊，十年前没有这种现象。今天这个事情麻烦了，啊，地球被染污了，将来的事情更麻烦，土壤被染污了，啊，自己种的菜，土壤有问题，它带的有土，这你怎么办？水被染污了，灌溉的水里头有土。科学家警告我们，再过若干年，空气里都有土，你怎么生存？这是真正严重的问题啊！啊，李老师。教给我们这些学生一句话：临走之前，啊，头一天的下午，跟身边的学生说：“世界乱了，佛菩萨、神仙下凡来，也治不了。”你们。唯一的一条生路，老实念佛求生净土。老师留给我们最后的一句话，啊，真的，我们今天不能想将来有多少年呢？还要活多久啊？啊，我已经早就到头了，87岁了。你问我还活多久？我告诉你，一天，活一天算一天。啊，哪一天走都欢喜。啊，我不希望，哎呀，将来还有多少年没有？啊，我只有今天。啊，明天没有走的时候啊，又是一个今天。别想那么多。啊，人。
肯定要有生有灭嘛，哪有不死的啊？生死是平常事情，不要害怕。死了以后到哪里去，这才叫大问题啊！我们是非常非常有限的，佛家常说人生难得，佛法难闻。我们的人生闻佛法，这多么幸运呢！佛法当中又能闻到大乘，又能闻到无量寿啊！这等于说是你在人间得到大圆满了。能把这个掌握住，我这一生决定生净土。这是离苦得乐里头最究竟的，离开六道轮回叫离究竟苦，六道轮回苦；往生极乐世界叫得究竟乐。为什么？到极乐世界你决定一生成佛，真的大圆满了，告别的就没有必要了，应当全心全力啊，一步进啊。所以我85岁那一年，华严经听讲了，我记得是清明啊，清明前一天华严听讲，第二天我就开始专讲大经界啊，无量寿经黄念祖老居士的集解，他这个解是汇集的啊。85岁以后，时间不多了，全心全力学一部经，念一句佛号，不再夹杂了。那无论什么地方请我讲经，我通通讲这部经。除这部经之外，请别人去讲，我不讲了。那一心专求往生极乐世界啊，一门深入，常时熏修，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。我来带头，我来做榜样。那我讲经55年，最后跟大家做这个榜样，这是真的，真中之真啊，决定不假啊。方东美先生把佛法介绍给我，我跟他学哲学，啊，他在课程里面，幕后有个单元佛经哲学，告诉我，释迦牟尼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哲学家，佛经哲学是全世界哲学的最高峰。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啊！我在这个单元里面才认识佛法，向往佛法，以后跟张家大师啊，我跟他老人家3年，
我学佛的基础是他老人家奠定的。讲经是在台中跟李老师十年。一生没有道场。释迦牟尼佛给我们做最好的榜样。世尊一生没有见过道场，什么地方邀请就到什么地方去。居无定所，日中一时，树下一宿。我们今天由于科技的发达，交通便捷，我们活动的范围大了，到整个地球。世尊当年没有离开印度，我们今天有这个科学技术帮助我们，我们的速度加快了，可以旅游啊，整个地球。那么随着佛教的传播，我们利用卫星电视，利用网络，在一个小地方，可以跟全世界志同道合的同学们在一起分享学习心得。这是过去我们前一代无法想象的。我们这一代开始用上了。往后重大的事情是怎么沉船，如何一代一代的传下去，这是大问题。看，理论有，方法有，没有人肯学了，没有人肯守老规矩，没有人肯信古人，这才是真正问题之所在。对于古人的不相信啊，古人叫我们一门深入，我们不甘心不情愿，我们一下手就要广学多闻。所以广学多闻学的是知识，不是智慧。智慧是从定中来的，现在人心浮气躁，学的越多就越麻烦。中国古人有一句话说得很好，说知识多时烦恼多，你知道的太多了，就烦恼就多。识人多处是非多，认识人很多，是非就很多。所以修行人怎样呢？事情知道越少越好，最好全不知道。隐居在深山，跟外面完全隔绝，
啊，没有电视，没有新闻，没有报纸，住在那里住太平世界，每一天是天下太平啊，什么事都没有啊！啊，日出而作，日入而息，啊，这就是太古时候人的真正生活。读圣贤书，跟圣贤做朋友，啊，极少数的人，这叫真正享受人间的清福。啊，要找到人及不到的地方，啊，人间清福，过神仙生活，啊，他会不会开智慧？会，开智慧他也不出来，啊，为什么？不是不慈悲，人不肯学。人不愿意过这种生活，啊，这是圣贤的生活。神仙的生活，啊，所以我们对于一切诸法心、相、事、理要搞清楚、搞明白。念老在这里告诉我们：因缘和合，二现诸法，实界虚妄，但是假名而已。啊，这是解释因缘和合假名诸法。啊，它不是真的，缘断了，法就不现，不见的。啊，这是假名，自性即灭了，体不可得。故云空无我，啊，自性，它的相是寂灭，它的体，前面说过了，它的体不是物质。我们前五根接触不到，眼耳鼻舌身所接触的是物质现象，它不是物质，所以眼耳鼻舌身缘不到，它不是心法，我们第六识第七识缘不到，啊，六七我们把它当作心，啊，六分别七染污，啊，七是什么东西？把它一分析，莫那是四个东西，四样，叫四大烦恼啊。第一个是我见，啊，实际上没有我，它产生一个幻觉，以为有我，拿什么来的看作我呢？把阿赖耶的见分看作是我的心，阿赖耶的相分看作我的身，
阿赖耶的相分是物质现象，阿赖耶的见分就是念头。错了，阿赖耶是虚妄的，转世成智了，根本没有这个东西存在，假名而已。啊，说我心我身都是错误的，哪来的身，哪来的心？啊，现代量子力学家明白了，啊，知道物质现象是假的，念头也不是真的，所以我们有理由相信，二三十年之后，科学再进一步，会把阿赖耶的三细相讲清楚、讲明白。啊，那佛教就不是宗教了，佛教变成最新的科学。但这个最新的科学呢，释迦牟尼佛在三千年前就讲清楚了，就讲明白了。啊，所以方老师说，佛经是高等哲学，我们现在明白佛经还是高等科学。啊，宇宙的奥秘啊，他把它揭穿了，这是什么？真实智慧，明心见性。啊，哪一个人见性，哪个人就明白了，就清楚了。啊，就叫他做佛。啊，明心见性，要用清净心。这一部经，经题非常圆满，经题的下半清净平等觉是讲因，上半段大乘无量寿庄严是讲果，啊，全是讲自信，自信的因果啊！啊，清净心是阿罗汉，平等心是菩萨，觉是佛。清净平等觉是佛。啊，果呢？大乘，大乘是智慧。无量寿是德，庄严是相好。啊，《华严经》上讲的，如来智慧德相，就是大乘无量寿庄严。啊，从什么地方来的？清净平等觉来的。我们要修清净平等觉。果报就是大乘无量寿庄严，在哪里？在极乐世界。那不是修净土的，得到清净平等觉了，他们不在极乐世界，在华藏世界。啊，《华严经》上说的华藏世界，啊，那是他们居住的地方、修行的地方。啊，这经上讲了，华藏、极乐、密宗的密也，名字不一样，实际呢，实际是相同。这个说法说得非常好，殊途同归呀、啊！
法法平等的，《金刚经》上佛说，诸法平等，无有高下。净土华严密言，无有高下，确实是平等。不但这个三个平等，引申出去，法法平等，法法皆如，没有一法不平等。不平等是你的分别执着，不是诸法的自体。因此，我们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要用真诚心。要用恭敬心，要用平等心、真心。真心包括真实、清净、平等。这自信相是寂灭，体是空，体也不可得，不可得圆满的得到了，这个不可得的体在净土里面讲叫常寂光，常不生不灭，这叫常。即清净，一丝毫染污都没有，这叫即。光，它的作用，光明遍照。入常寂光了，身、心都没有。都变成了光明，这个光不是死的，是活的。众生有感，他就能现。现什么？众生想什么，他就现什么。《法华经》普门品里面讲三十二因。众生想佛，他就现佛；众生想菩萨，他就现菩萨。想什么，现什么。整个宇宙，变法界、虚空界，都是自性变现出来的。怎么变现的？是众生心想变现的。所以说，一切法从心想生，这点重要啊！我们心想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现前；我们心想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就现前。为什么不想佛菩萨？不想佛国土？为什么要想六道轮回？大多数人想六道轮回想什么？想贪财，天天想发财，贪财想色，想名，想利，他想这些，这些通通是三恶道贪心，魔鬼道；嗔恨，地狱道。愚痴出生道为什么去想这个东西？要把贪嗔痴这个想法全部把它断掉，
起心动念呢，想阿弥陀佛，想极乐世界，这就正确了。啊，你将来得到的，真正出乎你意料之外。啊，你所想的，你全得到；你还没有想的，你也得到。啊，所以经要读，读的遍数越多越好。啊，读经什么？修清净心，把你的妄想、把你的杂念念掉。啊，读经的目的在此地，读的越多越好，也就是。你保持清净平等觉的时间越长越好。啊，保持的方法读经念佛。啊，念阿弥陀佛，一句接着一句。啊，都是修定的，都是修念佛三昧啊，念佛三昧成了，你是菩萨，开悟了，你就成佛了。所以叫空无我，这才是事实真相。啊，我这个名词，在佛教里有两个意思，一个人我，一个法我。有两个苦，这一者人苦啊，凡夫不了，无因何祸，假现有我之意。这凡夫不知道啊，不了解啊，人是什么呢？人是无因何祸。啊，无蕴是五种法啊，这个五种物质的现象是四大，地水火风，佛用这四个字来形容啊，这是物质现象。地是一个实物，你能看得见，你能摸得着，就是我们今天讲的物质。啊，用一个地来代表。这个地呢，它有四种性质。第一种，它坚固。啊，坚固就是用地。第二呢，它有湿度，湿度叫水大。啊，它有温度，温度叫火大。现在人，科学家讲电，带电。这个物质它带电。啊，水大是阴电，火大是阳电。啊，它是动的，它不是静止的，动就叫风。啊，所以地水火风是形容一个小的物质，基本的物质，它有四个性质。啊，是这个意思。啊，就是它带电啊，带阴电，带阳电啊，它是动，它不是静的啊，永远在空中
啊，它绕着一个东西转，啊，像太阳，有九大行星绕着它转，啊，地球也有，月亮也有小行星围绕着地球转，啊，整个宇宙都是动的，没有静止的，啊，凡是动的都是生灭法。有生有灭，啊，星球也有生灭，所以它不是真的。啊，佛法讲真，讲假，有生有灭，假的，不生不灭，真的。啊，他用这个来做标准。那么，除了色法。有地水火风这四大假合，还有个心理现象啊，精神现象，这就是我们讲念头啊。念头不是物质现象，但是物质现象是从念头生的。那换一句话说呢，先有念头这个现象，然后才有物质啊。佛在经上常说，相由心生，色由心生，境随心转啊。这都是说念头主宰着物质啊。这一个现象被近代的科学家、量子物理学家发现了，而且证明是真的。啊，证明佛在三千年前说的没错，现在科学把它证明了。啊，所以科学家也非常感叹地说，那个时候没有这些高等的数学，没有科学的仪器，释迦牟尼佛怎么知道的？啊，于是科学家也很聪明，科学家想想，人应该有一种本能，古时候人的本能没有丧失，他知道现在人呢本能丧失掉了，这个讲法也很正确。那人确实有本能啊，这就是佛经上讲的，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德相，如来智慧德相就是本能，本来有智慧，本来有德能，本来有相好，样样都不缺啊。那么佛法的教学没有别的，恢复本能而已，我们把本能丢掉了，现在再把它找回来，问题全解决了。啊，科学家想找这个东西，一代接着一代，啊，不断向上提升，400多年才发现阿赖耶的三细胞。啊，今天科学家所说的物质现象、精神现象、自然现象到底是什么？这是现代科学哲学所研究的问题。
啊，现在第一个物质现象吃穿了，啊，真正解决了。其他这两个知道啊，念头怎么来的？现在可以说接触到边缘，看出念头的生灭的速度很快。念头升起，他说没有理由，没有原因啊，速度很快，升起之后立刻就没有了啊。那么这个现象，楞严经上讲过，当处出生，随处灭尽啊，这一句话科学家发现啊，念头不是没有原因，有，科学家没发现。佛说了，念头从哪？从业相来的啊，业相生转向，转向就念头，转向生境界相，就是物质现象啊。那业相是什么呢？业相佛说了，一念不觉，一念不觉确实没有原因啊。楞严经上佛举眼若大多迷头认因来比喻业相没有原因。啊，这里头还有个很深的意思，没有原因就是说它是假的，它不是真的。如果有原因，它就是真的。啊，所以根本无明，叫无实无明。无实很有意思。我们初学佛的时候，看到无实无明，把它错解了，以为什么呢？这个问题太深了，大概时间太久了，找不到头了。好像我讲无量劫有无量劫之前啊，其实我们全搞错了。无始无明就那么简单，就那么容易。无始没有开始，没有开始假的，不是真的，没错。无始无明是假的，不是真的啊！知道它不是真的，你能把它放下，把它舍掉，就开悟了，就真的圆满了，就回归自信了啊！所以佛经上真的每一个字都含着很深的意思在里头啊。无实要找实，那就是起心动念，那就是无明。真正知道无实，不找他了，不理他了，完全觉悟。关键就在这里，你为什么找到它无实啊？把追根究底这个心放下，就明心见性啊。这个念头这个执着不放下，永远是凡夫凡夫错在哪里？就错在这里，还自以为聪明，我研究要追根究底，追根究底是个最大的错误，是错误的源头啊。金刚经上有一句话，如果真懂得就不再追根究底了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你还追什么根究什么底啊？彻底放下，人就开悟。
啊，慧能怎么开悟的？他不追根究底，他要追根究底，永远不能开悟。大乘妙就妙在此地，关键在一个字，啊，所以凡夫妄认认错了，以为实实在在有一个自主自在的人啊，能常主宰呀、啊、是名人口啊，有没有一个实实在在自主自在的人呢？没有。啊，告诉你的时候，也可以告诉你真有，也可以告诉你没有。没有跟真有是一桩事，不是两桩事。千万不要把它想作是一个个体的人，没有这个事情。啊，所以入佛门呢、啊，入佛门头一个要把人我这个概念放下。这是执着的源头。有这个执着就是六道凡夫。没有这个执着就叫做阿罗汉。阿罗汉破了人我。菩萨破了法我，破了法我能见性，破了人我还有法执，不能见性。啊，这是第一关。破了人我，六道轮回没有了。啊，六道里面这些苦、这些业全都没有了。说若能了达，但是无蕴假合，是无自体。啊，人是什么？是四大无蕴。啊，无蕴是受想行识。啊，这个东西假合的，因缘聚合成了一个人生，你把它执着生活，错了。那什么生活呢？变法界、虚空界生活。啊，我们举个比喻说。啊，什么是海呢？全体的大海，我叫海。我们现在变成什么？大海里的取一滴水，这叫大海。错了啊！也不能说它确实大海里的水啊。放到大海里面，哦，这是真正大海。执着的一滴水的时候，这不叫大海。啊，那我们说大海生活啊，这一滴呢，这一滴也生活啊，但是是大海的一滴，要明白这个道理。为什么自性生活？整个宇宙从哪里自性变出来的？所以真正的活是全体，全整个自性那生活。那是真果啊，那是父母未生前
本来面目。啊，真正认识这个我了，你会对于变法界、虚空界升起大慈大悲的现象。这认识了，原来全是我。大慈大悲是真正的爱心。啊，信德无量无边。啊，无量无边信德里头有一个核心，有一个中心点。这个中心点就是爱。啊，每一个宗教都讲爱。啊，基督教、天主教，他们经典里头，神爱世人，上帝爱世人。啊，伊斯兰教，真主确实是仁慈的。佛教大慈大悲。啊，所以这个爱啊，所有宗教的核心就是爱。啊，那么这个爱里面呢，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这叫真爱。啊，所以我看到婴儿的爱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啊，他不认生，什么人就逗他都跟你欢欢喜喜的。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真爱，那是神圣的爱。啊，如果不好好的保持它，它就会变成妄想分别的爱、情执的爱。啊，你是我的妈妈，我爱你；你不是我的妈妈，我不爱你了。这就有分别，有执着了。啊，所以他要知道整个宇宙是我一体，这个爱就平等了，清净的爱。平等的爱，觉而不迷的爱，啊，没有占有的爱，没有支配的爱，啊，没有掠取的爱，这个爱真的，纯真的爱啊，在佛法叫大慈大悲呀，啊，佛家不讲爱，因为爱里头有情，叫凡夫爱里头有情。啊，有自私自利，啊，所以没有情执的爱，没有分别的爱，没有执着的爱，没有起心动念的爱，那是真爱，自信的爱，啊，称为慈悲。人人有啊，不是没有啊，啊，是我们迷失了自信。连这个爱心都变成自私自利。啊，现在人很可怜的，他不爱人。啊，他爱什么？他爱钞票。那张纸，他爱那个东西。你说迷到什么程度啊？啊，爱纸啊，爱纸钱呢、啊、这是鬼了。鬼要值钱，那是不是这个爱就变成鬼道的爱了？它不在人道，啊，这都我们得搞清楚、搞明白。什么时候觉悟了？变法界、虚空界是自己。这个爱心充遍了，见到人啊，见到蚂蚁也爱，见到一个树叶也爱，啊，所有动物、植物、矿物，全宇宙都是自信变现的，哪一样不爱呀、啊？爱心变法界。
善意满人间，这是阿罗汉，是佛菩萨。啊，那么小乘圣者知道，身这个身心是五蕴加合，没有自体。啊，他不执着这生活，他会善用这个身体，借假修真。啊，是视为小乘人的修行。断烦恼而得涅槃，涅槃是梵语，翻译成中国的意思就是不生不灭。这是宇宙人生的真相。二者呢，放火。小乘人，人我破了，他有法，他执着诸法，啊，固执诸法有实体，有实用，这叫法故。啊，譬如执着无，人没有，无因有，啊，色受想行识有。它能组合成我的身心，它有作用，它执着着，不知道五阴也是假的。那心经大家常念，一开端就是观自在菩萨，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。那换一句话说。把无蕴看穿了，这也不是真的，这是菩萨的智慧啊。小乘的智慧看到我身我心是假的，不是真的，因缘和合。大乘菩萨看的时候，这个无蕴也不是真的，也是因缘和合而生。若了大，明了通达，诸法了，但从因缘生，受物自体，是名法无故。真正明了通达，一切法也是因缘生。包括佛法也是因缘生的，所以《金刚经》上佛说：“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？”法就是佛法，佛法是因缘生的，佛法不是真的，执着有佛法错了。法也没有，所以我法皆空啊。小乘为物，人无我；菩萨呢，则二无我皆无。不但人无我，法也无我，两种无我，他都搞清楚、搞明白了。空这个字与无我意思相同。大乘一章第一卷说，空与无我言目一名。言就是目，目就是言。名字不一样，事是一桩。用这个你就明了佛经上说的空就是说无我。
人空人无我，法空法无我。啊，无我就是空，空就是无我。啊，这两个名词意思是相同的。啊，空与无我，说亦复如是啊。下云，专求净佛土，必成如是刹。你看，知道人无我，法无我。知道人无我，就知道没有阿弥陀佛；知道法无我，就知道没有极乐世界。这从哪里说？这从理上说，从性上说，真无我。那为什么还要专求净佛刹？净佛土啊，必成如是刹，啊，还要想修行成佛，成跟阿弥陀佛一样的佛，啊，也像阿弥陀佛一样有极乐世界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啊，这都是假的，假的有用处。有什么用处呢？能度很多迷惑颠倒的众生。啊，不能不要这个假象。啊，所以我们知道了，人无我了，身体要不要？要。要干什么呢？跟从前不一样了。从前知道生是苦，执着生是苦。要搞我的名闻利养，一切都要为我。现在知道这个不是我了，我用这个身体修种种法，教化众生。啊，我要做出好的榜样来给众生看，不一样了。迷的时候啊，自私自利；悟的时候，大公无私。啊，这个身体要为苦难众生造福，要帮助他们断恶修善，帮助他们破迷开悟，帮助他们离苦得乐，不用，不是不相同了。啊，所以叫你做佛菩萨，那就是你知道二空，但是你并没有把空放下，啊，心里放下了，理上放下了，事没有放下，啊，知道理跟事不妨碍，理不爱事，事不爱理，理事无碍啊，理事圆融了，不偏在一边的，这真正。啊，现在众生这么苦，啊，怎么帮他？帮他，他不相信，他不接受，那怎么办？只有做出样子来给他看，他就相信。啊，没有做出样子，他不相信啊。啊，所以要做好样子。啊，我们接触的人很多，特别在国际上活动，参加国际这些会议，啊，与会的这些会友都是专家学者，
他们不相信啊。啊，可是由于这个事实，他不能不相信的。那就是我们这个样子，我们跟他在一起，啊，他一听说我80多岁了，非常惊讶。那马上第二个问题来了，法师，你怎么保养身体的？哎，这就是度众生呢、啊。如果我学佛一个个像病、生病的样子，人家一看佛不能学，通通是学佛学坏了。啊，我们学佛身体健康，啊，形象比较好，他就来问了。为什么你用什么方法？啊，我们很简单，第一个心要清净，不要胡思乱想；第二个素食。啊，其他的没有啊，什么补品我都不要啊。啊，很多人送我这些补品，我都做礼物送人。啊，从来不用这些东西。啊，清净心能养神呐、啊，养心呐、啊。啊，所以就在净体上，清净平等觉。我们用什么方法修清净平等觉呢？用心、愿、持名。啊，在所有法门里头，我只选择这一门。这一门就是《无量寿经》上所说的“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”，就这八个字。啊，专念阿弥陀佛。啊，专念《无量寿经》。啊，专学。黄念老的脊柱，其他的可以不要了。啊，那么多东西，我要不要学？要学，现在不学，到极乐世界才学。现在我就学这个，学这个可以到极乐世界。到极乐世界，我有无量寿啊，法门无量，慢慢学。有的是寿命嘛，有的是时间嘛，不要在这里把时间糟蹋掉了啊！在这个地方时间短，要集中力量搞这一门，这一门决定到极乐世界啊！你想想，这重不重要啊？所以我很后悔呀，过去搞好多法门呢。啊，学了几十部经典呢！啊，为什么呢？不相信嘛，信心好难建立。啊，禅云法师劝我，李老师劝我，我都不相信。啊，怎么相信呢？我跟诸位讲过，我讲华严、讲法华、讲楞严，相信。文殊普贤给我示现，让我相信这个法门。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到此地了。